交通重点原则上会以就是市场的中心为主的半径各五十公尺啊。基隆市环保局人员仔细对市场四周及摊位喷洒消毒，这也是基隆市信义市场。由于防疫指挥中心公布基隆确诊者曾在5月7号到这里采买，基隆市政府紧急派人进行消毒。基隆市长林佑昌也宣布，即日起到5月23号，信义市场停止营业。依《传染病防治法》第37条的规定，宣布本市信义市场停业到5月23日凌晨的0时。那我们也在一个小时之前呢，对信义市场进行2次的一个消毒。在这边我也要特别呼吁所有的市民朋友，曾经在5月7号早上19点到10点左右到信义市场进行采买的民众，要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的一个状况。如果有相关的一个不舒服，请立即就医，并且通报本市的相关卫生单位。听到确诊者到过市场，摊商也觉得很无奈。确诊我不晓得，你是市场的人吗？对啊，我也不知道那个人长得怎么样。现在这样子没办法营业，会不会觉得很倒霉？那也没办法啊。刚刚有发那个公告出来啊，朋友说的啦，赖的啦。对，会不会害怕？自己先保护好，然后免疫力增强一点会比较重要。这名确诊者5月8号晚上也曾到基隆市区这家著名的川菜馆用餐，业者接获消息立即关门消毒，停止营业。附近邻居则坦言很害怕。听到说有确诊足迹的，我们邻居很可怕，我们会怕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常常在这一家吃啊，也给他买外带，所以我们真的很担心，也很真的替他顶看到说很可惜，怎么会这样子？谁都不知道啊。对啊。真的，这种疫情实在太可怕了。由于疫情越来越严峻，林佑昌也宣布防疫措施升级，包括全市图书馆闭馆1个月，国中会考禁止家长查看考场及陪考，所有的校庆停办等。第一个是市府同仁从即日起上班一律佩戴口罩。那第二个是全市的图书馆，包括区图以及所有的文资点闭馆1个月。那另外，明天早上11点哦，这个庙口夜市的光达人流系统会完成架设跟使用。其次，基隆屿登船的人数要求减半。那对于大家关心的在校园的部分呢，第一，国中会考，家长不开放陪考，也不开放陪看市场。第二，本市的学校的校庆一律停办。第三，5月29号山海厨神的决赛延期。5月27日记忆竞赛的成果颁奖典礼取消。5月29日全市的语文竞赛延至9月份举办。另外，依据这个中央的一个要求啊，那各级学校校内的人员以及学生进学校以及上课一律佩戴口罩。最后是要求各级学校要加强线上的教学演练。另外，八大场所部分，林佑昌表示即日起进行稽查，如果无法配合10连制，将要求一律停业。我们要求在今天晚上，要完成本市295家全部的八大场所的一个稽查跟这个查核的一个动作。如果没有办法配合10连制的一个查核，并且符合防疫的一个要求，我们会一律要求停业。日前到学校向幼儿园宣导洗手口诀的林佑昌也宣布，5月14号中午将举办全市大洗手护台湾活动，邀请大家一起正确洗手，做好个人防疫工作，共同守护台湾，对抗疫情威胁。防疫要从自己来做起，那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出一份力。所以我们在明天中午的12点吃午饭之前，我们要发起一个我们全市的市民在不同的时间、不同的地点，请大家跟我一起来进行个人防疫的一个动作，也就是我们进行全市的大洗手，来洗手护台湾。记者张启腾，基隆报道。